学得会用得着的家常菜。大家好，今天教大家做青椒肉丝。青椒肉丝我觉得最难的第一个部分是切肉，还有个就是给肉丝上浆。这里是四两肉，切之前冲洗干净就可以了。先切成片，新鲜的肉很软，切的时候呢肉没有很好的着力点，家里面刀锋利的话可以像我这样试的先片成片，然后呢再切成丝。或者呢我们先把肉放到冰箱里面冻一个小时，把肉冻成半硬不硬的状态，这样切会好切很多。切好的肉丝放到容器中准备腌制，加入盐，少许的老抽给它上个色，然后再用拍碎的葱姜泡出来的葱姜水用来代替料酒和清水，肉和水的比例是1:0.3，再用干净的手抓出肉浆，肉片抓出浆就会变得很黏，这个时候再加入少许的玉米淀粉给它拌匀，这样肉丝就浆好了。青椒选这样的薄皮青椒是最好吃的，再准备半个红椒用来点缀，把青红椒切成丝备用。小料的话我们拍上一点蒜子，再粗剁几刀就可以了。碗中加入白糖、生抽、陈醋拌匀，提前把调料准备好，减少放调料的时间。锅烧热倒油，油烧的冒烟，关火让油温凉一下。油温凉下来之后我们下入肉丝炒散，把肉丝炒到全部看不见深色，然后捞出备用。再把多余的油倒回锅中，这个就是一些家常菜的小技巧。然后下入蒜末炒香，再下入青红椒，翻炒几下，加上盐让辣椒入味。辣椒炒得微微发软，我们把肉丝回锅，再淋入之前调好的碗汁，继续翻炒，将调料和食材炒匀就可以出锅了。一道简单的下饭菜青椒肉丝就做好了，这个才是真正的家常菜，喜欢的朋友就试一试吧。